胡子可恶，轮到他行酒令，满嘴胡说八道。丈香求亲的好日子，老夫人，听说粉色的铅球灵验得很啊！啊，秋香、春香，你们俩也向菩萨祈福。菩萨在上，保佑我唐伯虎钓个好马子。 传家，传家，传家！哎哎哎哎！谢谢。老夫看你是个读书人，为何委屈当奴？ 是啊是啊，我也不习惯呢。春香姐，完了，大娘、二娘，有请两位公子呢。漂亮，您要不要去看一看？好啊，不，媳妇有事，先回房去了。啊，好。别吵，别吵了。小牛皮，小牛皮。我叫华安，本名康轩。是吗？ 不管你是谁，叫我们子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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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自有贵妇老实教。长得倒是挺不错的嘛，我们两个身份倒是挺像。来骂华安，搞什么嘛？大白天里关门干什么嘛？我看，华安，你来对一下。亮，新来的书童才思敏捷。 可惜命薄，沦落在同仆中。你们两个谁试试接下去？你试试看，对了，你。